岁，五十七岁，高一，高一要表演长笛。那根据你今天今天特别为了长笛而做配合的服装，是不是？那为什么你会来参加我们大丽花样美少女选拔的大赛呢？想说美经典经验，美经典。那你现在为我们带来美好的长笛表演。各位民众们，聆听他们优美的长笛演出。